可以在第一波炮卡住炮射兵以后，在第二波炮射兵进线的时候，三级打二级直接来越，大概三分十五秒左右上来后，直接打出闪现，两个闪一根点燃，直接烫死了。来打的话，可能是一个上半区的三 v 三，但是晴天先落位，卡萨手里有惩，选择先往后退一下，再反打彭展翔，卡住以后，惩戒直接拿下一个 W， 是逼出了彭展翔的闪现，闪现过来后再粘，晴天在特意是拉扯一个师兄毒刺，直接拿到人头 Unify 这个位置，骑着自己的小马，只能往回加赶，打下马以后交闪现。卡哥这个眼是直接封锁了威武，哎呦，这上来后硬来，师兄毒刺再拿，但是扛塔了呀，上马了呀。我再交出自己的闪现，地图上瞬间亮起两个滔搏的 TP， 正面一技能再留一吸，吸到了 Lize， Unify 被打下马，啊，后续的伤害 Lize Q 三再加咳血，稍微恢复了一定的血量，本身的伤害上可以看到卡利斯塔的伤害已经暂时处理不了 ，Hyper 的红白刀一勾再被滔搏拉扯开，滔搏一波四打三的残局，再向前追击，晴天又一个柱子好了，给个灯笼 ，Hyper 捡不到闪现交出来。但后续你 Q 这个位置强弩没有弩到，但是这一下 JK Law 粘上以后，三下配合晴天的伤害点死，而且在追击战上 JK Law 一发一发点到威武的兄弟们身上，只剩下彭展翔再交闪现，晴天下一个柱子又好了，强弩再一拉，完成了一波一换五的团战，拉开位置 Knight TP 下来，剑魔从对方的红 buff 先来支援彭展翔这个位置，看一下一个勾泰坦的 RQ 二连，让对方交出了闪现，彭展翔去找对方的一个打野，再次的一个进场月光下下来以后，配合 Alive 第一时间的 AOE 稍微有些不够， Kepler 被抓到了， Knight 再次在缝隙之中找到对方的 C 位， Kepler 这个位置盾攻出发，但还是免不了倒下，而后续的伤害上来说，卡利斯塔无解的输出环境直接是点爆了威武的正面团战，稍微有些意识到上来后直接开冲呀，卓被开到，但第一时间秒卓，对方有一个精英球可以保护一下，而且一勾又拉了回来，侧翼的声东击西一勾拉回一个晴天，晴天太肉了呀，再偷到一个皎月的大招，轻微已经撒下去后效果并不是很好，皎月的月光撒下来以后，第一波的 AOE 配合上对方的 Kepler 的伤害，伤害以后是先点掉的 Alive， 又是滔搏的一系列的反打上去以后，是直接秒掉了对方的后排。说实话，这波团战队伍处理的真的是特别差。那在后续的一个团战里面，只剩一个英雄。手看一下，左走过来被发现了，跑跑快给到自己 E 上来后，直接给大招交出闪现 ，OC 再关灯。炸弹人这个大招反而是炸到了自己的兄弟，虽然没有伤害。晴天顶进来后，先秒掉对方打野，配合兰博伤害，再带走瑞秋。哇，滔搏也是顺势抱团啊，来打这波峡谷先锋，但正面是直接选择开对方的一个皎月，皎月被粘住之后，在火上被乱烤，最后是在晴天的魔爪之下拿下这个人头。卡米尔站在眼上，开 JK Law 这边过来以后，露露给一个大招，但 JK Law 走不出 Hex 最后通牒的范围，瞬间被秒。OMC 进场配合大嘴的被动伤害是炸掉了 Kepler， 再斩一颗人头 ，Knight 偷掉对方的魂以后，再拿辅助的灵魂。而且甚至想开兰博下大 Kepler 的血量烧的并不是很多，卡米尔正面又踢到这个位置，吃了这个露露的大招以后啊，还是免不到被秒掉的命运，但是还是上一波的那个问题，后续的伤害怎么办 ？Net 上来以后先斩两个魂变成克烈，而在正面的战场上，晴天闪现上来以后想留 Rehu 一技能再被挂上 W 护盾开起来，在塔下都保不住自己的性命，一波了人头送给了 Net。这视野以后反而是 JK Law 要来凶一套，直到你 Unify 落单了。开启加速三连点，你跑得快，我跑得也不慢呀。Unify 有点跑不过，再被减速流到。JK Law 我 W 开起来，连续的喷吐，点了个蛋，拿下这个人头。我被打的时候虽然很弱，但我打人的时候也很强。上来开启 W 狂点，我这边伤害很高，斩将上来向前的虚区，直接是把对方选择打残，但自己好像也活不了了呀。金身结束后是让青钢影拿掉这个人头，再度通过一波 ADC 的献祭，滔搏拿下这波团战的胜利，也是2-0顺势拿下了对于威武的这一场比赛，是那也是来到自己的4连胜，再度斩下一个大场的胜局啊，让我们恭喜他们。